欢迎各位哈，我刚刚司仪也介绍了很多啊，其实待会我们整个议程，我请我们的李总经理来开始哈。那我来在台中这边跟大家服务，所以我就这个地方跟大家来欢迎，接着欢迎大家来参加今天这个发表会。今天呢，是我们台湾教育产业呢再创新里程碑的一天啊，相当重要。台湾线上补习网的指标性业者呢，我们行动补习网跟我们台湾规模最大、行动网最大，中华电信的行动网超过1000万，那的一个总和电信业者，因为我们不止有行动网，我们还有固网，可以上我们的多云意义，这个非常厉害。那今天呢，是我们跟行动补习网的签署合约，那结合双方的资源跟技术呢，我们今天开始中华电信平台呢推出教育的课程服务，那可以打造全国第一的一个翻转教育的一个平台。那行动补习网呢，是我们行动学习科技旗下的线上补习教育平台，所以行动学习网它有线上，也有什么实体，也有实体，算是一个虚实整合的一个补习网。那董事长呢，陈正山先生呢，有鉴于传统实体的补习呢，这个学员都要花时间，那花心力，但为了呢偏远，尤其偏远弱势团体教育资源的确不足，那学生呢就会吃亏。那我们这个补习网让他们站在同一个基础上呢，跟同侪来竞争。那行动补习网呢，在2011年呢就投入整合性的补习教育跟线上服务。那短短4年它的课程呢就已经跨越升学、教职、公职、执照、就业、语言检定、生活进修7大领域。那可以说提供一个终身学习的一个平台，打造出由这个儿童到成人所谓的一站式全时间的终身学习服务。会员呢已经超过16万，已经超过16万，广为家长跟学员的肯定。那中华电信 MOD 本身就是一个非常优质，兼具数位互动的一个内容平台。那我们的最好的就是垂选影片，那这个垂选影片的功能很容易就把教育内容加进来，提供一个多元的一个服务。那这个部分呢，已经深受客户的喜欢。那为了满足消费者需求，因应现今教育趋势的变化呢，那我们又大力投入教育市场。所以在 MOD 里边，很多教育的 VOD 水显节目，那再加入我们行动学习网的内容，那来翻转教育，把整个教育的核心精神彰显出来。那这个不止呢，这个节目的品质好，内容好，那也让学习更方便。未来呢，我们还会诚如我们张传委员讲的，我们要推到学校去，中小学，让中小学的能力呢再提升，扩大整个哈密加多语的行动学习。那这次双方合作呢，将行动补习网7大类线上课程全部导入我们中华电信的 MOD 智慧教室系统。总计呢，这个科目现阶段就有多少？500科以上，现阶段。那未来呢，超过2000，超过2000。那这个包括国中、高中的升学课程。那预期未来呢，还要推广到
国中校园。应用层面呢，包括自主学习平台、补救教学，为学校呢打造第一个专属的翻转教育平台，提供一个贴近新世代的教育应用的一种方式啊。台湾呢，现在面临少子化的冲击，父母更加的重视子女的教育。那我们结合实体跟线上的公益教育资源，提供自主学习的环境，让我们的学生呢观看影片，一直在努力在复习，再把课堂上的进行互动式的讨论，好，那可以完全让师长学生的教育呢相互的结合，好，这个对于校方学生提供一个互利双赢的一个模式。那我今天非常高兴啊，能够利用这个机会，跟各位介绍这个翻转式的教育平台。我想这个行动补习网，它的这个效益就是说，在每一个地方都能够看到，都能够学习到，所以这里有台中市政府的这个行动理念完全相符，而且它也是注重这个终身学习的这个观念啊，所以这个市长特别指派小弟我来祝福我们这个行动补习网这个 MOD 上架的发表记者会能够圆满成功。那刚刚前面已经总经理讲蛮多的我们线上学习的好处，那我这边也再补充几个要点。那我们的课程跟 MOD 合作了之后，第一个非常适合程度好的学生，为什么呢？因为他可以快速的学习，我们的课程都已经是完备了。那第二个，它也很适合中低程度的学生，为什么？因为我听不懂的地方，我可以按暂停，我想一下，那我还可以倒转回来，重新再看这个章节，看到懂为止，所以我可以无限次数的看到我懂为止。这个对程度稍微差一点的学生也帮助非常的大。那第三点，我们的老师来自于全国最有名的师资团队，这些老师常常是分布在火车站附近，所以有时候你对比较偏远的，比如说清水啦、大甲、丰原这一些，他可能是2线跟3线的老师在教的，他没有办法那么多的时间每天从清水坐到火车站来接受这些老师的课程。那透过我们的 MOD， 他就可以接触到第一线名师的教学。那第四个，我们的所有的老师一定都是有非常多的教学经验，没有3两3的老师不会到我们这个平台上来，因为可能就被很多的质疑，他就已经没有办法在这边继续教下去，所以我们都是诉求第一线的名师。那第5点，我们也可以节省很多学生跟家长的交通费。现在的少子化的问题非常的严重，有的小孩子可能每天父母要从清水再到补习班来上课，这补习班在火车站附近，那1年下来这个交通费节省就应该非常的多了啊。那第6点，我们的好处，那避免群聚的感染。我们以前台湾有 SARS， 那最近韩国有 MERS， 那只要这个群聚的流行病一发生之后，都非常的严重。那所有补习班、学校它就会停课。那停课怎么办？刚好用我们这个系统在家自学，那最好的一个方式了。那第7点，我们的收费还比一般补习班便宜，大概是只有60%到70%左右而已。因为我们省掉很多的教室的成本，省掉很多的人事的费用，我们不用很大的一个场地，我们就可以容纳线上同时300个、500个学生一起上课，这是没有问题的。那最后就是说，我们希望也是透过这样的一个方式，我们抛砖引玉，对社会比较多的弱势的族群，我们未来可以提供更多元、更广的一个补助的范围。我们企业取之于社会，我们相对会回馈于社会。那最后，我个人非常感谢所有中华电信的团队，感谢你们提供这样一个互动的一个平台。那也看到我们中华电信的行政人员，他们在各方面的资源非常的尽心尽力。最后，我们还是要感谢我们的技术团队，这8个月来跟我们的技术人员
大家一起在讨论，一起在整合。那虽然说我们有遇到很多的困难，那我们都可以一一的排除掉。那我们目前只有500个课程在上面而已。那目前我们已经有2000门的课程在后面等了。我们期望中华电信的研究人员这边尽快思考，把我们的课程全部都上线。那我们目前有1200多个老师，也都非常的期盼他的课程都可以在上面展现。那我们可以实施未来翻转教育，我们这个可以比现在的教育部做得更快。只要说我们的推广可以有效的推展到每一个学校，所谓的翻转教育就是事前的预习。那你如果说程度不是很厉害的学生，他怎么预习？他看不懂，书里面他没有办法往下一个章节，他一定要有人教去引导。那这个就是我们的功能，你可以在家先看一遍。隔天上课的时候，你可以跟老师做讨论。那也唯有我们这样e-learning的方式，才可以解决现在所谓的翻转教育的问题。那最后，还是感谢所有的来宾，所以与会的所有的伙伴们，感谢你们今天来参加我们 MOD 上架发表记者会。那希望我们跟中华电信可以带给各位伙伴更多的一个惊喜，更多的一个未来性。我非常感谢我刚到总经理室的时候，那陈总就跟我讲一件事情说，长辈理解我明白了，陈总对吧？10几年前就我个人一个人，我带着6个老师，中华电信的 MOD， 那时候我们就开始跟中华电信合作了。那10几年以后，我们现在已经有1000多位的老师在我们陈董事长带领之下，我们的董监事非常支持我们。我们的老师，我们今天不是只有1000多个老师，我们已经变全台湾、全国最大的补习网。那我今天个人要讲这个话，就是说，我们相对e-learning绝对不会脱离掉补教界所有的名师。补教界的好处，全部在我们的行动补习网里面展现出来了。那这次有机会跟中华电信 MOD， 我们在做再次的合作，我个人非常高兴。也期许我们在未来的岁月里面，我们可以把我们真正的我们线上学习推到全台湾。因为现在透过这种数位学习，你可以选择自己的老师，还有再来你在学习的时候，你可以怎样任意选择你喜欢的时段，还有你的课程可以怎样任意安排。比如说，你不一定要先这个时段上国文，不一定下一个时段上数学，你可以随时随地的，你想上什么课就上什么课。它最重要是24小时。你不受任何的时间限制，还有它是跨平台的，就是你只要能够上网，甚至现在甚至启动网也有跟这个中华电信的那个 MOD 的那个结合之后，它除了透过网络可以学习之外，它也可以怎样利用电视，那电视的画面更清楚。这是我们的那个什么，就是数位学习的优势。那还有再来，我们在上课的时候，各位还记不记得，在国中上课的时候，常常会有几个小朋友，他可能会吵闹，会调皮，难以想到全班上课，导致整个课程的进度会延迟。那如果你是透过这种行动上网的方式学习，你可以独自一个人在家里面找一个安全的地方去念书，所以你可以不受干扰，你可以完全按照自己的学习的进度去学习。